黑化的黑暗能量还在他体内，就不算解除。泥巴冲击！我一定会让你变回原来的小站的。大家都嫌弃我脏，为什么你？因为我们是朋友啊，你忘记了吗？朋友？别信他的话，我们才是你的好朋友。既然都是朋友，那就来和你们玩个游戏吧。泥巴游泳池？怕脏了吧？嘿嘿，我的字典没有怕这个字。谁能先游到对面的终点谁就赢，输了星辉就交给我们。你能赢我再说吧。嘿嘿，蛙泳，这和在水里游还真的不一样。加油呀，唐小拉！有了，超时空火拳，超岩喷射，没人比我懂蛙泳。哎呦，赢了，这都行。耶！还有第二场呢，泥巴球混战，放马过来了，被击中就出局。看我的仰泳，游泳我可没输过，还没完呢，超我意念。破坏泥球就算犯规哟、哦啊！你们早说，我们要小心点。哦哟、啊！这么多，你作弊！快解决他们，然后去别的学校玩吧。好，这里太无聊了，我要去别的学校玩了。啊！嘿嘿，休想再去破坏别的学校。泥球，超能意念！不呀，好小乐，不然把你们都变成爱跳泥坑的小猪好了。爱心飞机，出小灯，快上呀！这是星海星辉的力量。哇，好美呀、啊！快快给我把星辉抢回来！巨型泥流弹，星之净化，结星净水流。把自己的痛苦强压到别人身上是不对的，别忘了他们刚刚是怎么对你的。没错，别输了呀。这是，没错，这是不对的。不要再被黑暗能量黑化下去了，小战。谢谢你，楚小刀。没有。想逃，让我送你们一程吧，爆裂焰拳，下次一定会回来报仇的。你们这群饭桶，下次一定会把星辉抢到手。等我恢复了，一定要摧毁这座星城。